上同說通給心通，如一處虛空，唯團見性發出勢破斜中。法跡無頓止，迷悟有此質，只此見性門，愚人不可識。說即雖萬般合理還歸一，煩惱暗宅中常須生為一。邪來煩惱知，正來煩惱除，邪正俱背用，清淨自無餘。菩提本自性，起心即是妄，靜心在妄中，但靜無三障。世人若修道，一切進寶課，常自見己過，與道直相當。色類自有道，各不相妨惱。離道別覓道，終身不見道。波波濤一生，到頭閒自惱。欲得見真道，行正即是道。自若無道，心陰行不見道。若真修道人，不見世間過。若見他人非，自非卻是左。他非我不非，我非自有過。但自卻非心，打除煩惱破。憎愛不關心，長身兩腳我。欲儀化他人，自須有方便。問令彼有義，即是自聖言。佛法在世間，不離世間覺。離世覓菩提，恰與求禱告。正見明出世，邪見明世間。邪精進打卻，菩提成妄言。始終是頓教，亦名大法說。迷雲經累劫，悟則剎那間。行正即是道，清淨自無怨。見性成佛時，如日處虛空。